你别多想啊，我就是给你上药而已。哦。好了。这药有点疼人，你忍着点啊。嗯。这么跟我说话，我还不习惯。为什么他靠近我的时候，我的脸会烫？小点，现在到你了。小点儿，现在该给你上药了。小点儿。嗯。这是我刚给他取的名字。你救的小动物都是随便取名字的？也不全是吧，特别一点的才取呢。那谁最特别？嗯，最特别的。那既然如此，叫他花点吧。花点，花点也挺好听的。那你以后就叫花点好不好？花点儿。